平安。今天7月8日，让我们一起来到主的面前，要一起来敬拜，要一起来领受上帝的恩典。上帝的恩典已降临，让我们在当中来领受，在当中让上帝就祝福在我们当中，将上帝的话语放在我们的生命里面。我们一起来敬拜。神的恩典已经降临了，他要将哀哭变为欢笑，将崎岖变为平坦。他已作王，掌权直到永远。将软弱变为刚强，贫穷成为富足。瞎眼的看见，爱哭变为跳舞。一切山洼都填满，崎岖成为平原。在神里面充满无限可能，你的能力抚庇我，战胜试炼和艰难。我相信你的恩典完全够我用，神的恩典已降临，喜乐充满我们中间，在恩典深处，重担都变为轻省。神的恩典已降临，喜乐充满我们中间，依靠全能神，没有难成就的事。将软弱变为刚强，贫穷成为富足。瞎眼的看见，爱哭变为跳舞。一切山洼都填满，崎岖成为平原。在神里面充满无限可能，你的能力抚庇我，战胜试炼和艰难。我相信你的恩典完全够我用，神的恩典已降临，喜乐充满我们中间，在恩典深处，重担都变为轻省。神的恩典已降临，喜乐充满我们中间，依靠全能神，没有难成就的事。神的恩典已降临，喜乐充满我们中间，在恩典深处，重担都变为轻省。神的恩典已降临，喜乐充满我们中间，依靠全能神，没有难成就的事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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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主，我们感谢你恩典临到这当中，你与我们同在，你让耶稣在我们当中来帮助我们。主啊，让我们生命里面有主你的同在，让我们生命里面没有难成的事，因为在你没有难成的事。主啊，帮助我们，让我们更多的依靠你，而不是离开你。让我们看见主你的恩典，而不是去寻求其他的。主啊，你要让那些特殊经验的人去经历到主你的大能，让瞎眼的得看见，让一切你的能力复辟在我们当中，你的恩典也降临到我们当中。主啊，恳求你继续带领我们，让我们降服在主你面前，让主你来带领。主，我们要将今天的聚会恭敬的仰望在主你手中，恳求你帮助我们，恳求你悦纳我们所献上的。
我们将祷告祈求，都奉靠主耶稣的名，阿门。今天7月8日，让我们一起来读上帝的话语，在列王记下第8章第16节到第29节，列王记下第8章第16节到第29节。以色列王亚哈的儿子约荷兰在位的第5年，约沙法的儿子约兰做犹大王。当时他32岁，他在耶路撒冷统治了8年。他娶了亚哈的女儿做妻子，因此他像亚哈家的人一样，做了以色列诸王所做上主看为邪恶的事。但上主不愿毁灭犹大，因为他曾应许他的仆人大卫，要使大卫的后代永远有人做王。约兰在位期间，以东背叛了犹大，成为独立的国家。于是约兰率领所有的战车到撒伊去，以东人在那里包围他们。晚上，约兰和他的战车指挥官突围逃跑，他的军队也都逃回自己的家。从此，以东独立，脱离犹大。同一时期，以东城也背叛了。约兰其他的事迹一一记载在犹大列王史上。他死后葬在大卫城的王室坟墓里，他的儿子亚哈谢继承他做王。以色列王亚哈的儿子约荷兰在位的第12年，约兰的儿子亚哈谢做犹大王。亚哈谢22岁时做王，在耶路撒冷统治了1年。他的母亲名叫亚他利亚，是亚哈王的女儿，以色列王暗利的孙女。亚哈谢因为婚姻的关系，成了亚哈王的亲戚。他像亚哈家的人一样，做了上主看为邪恶的事。亚哈谢王跟以色列的约荷兰王联合起来，去攻打叙利亚王哈薛。双方军队在基列的拉末交战，约荷兰受伤，回到耶斯列城养伤。亚哈谢到那里去探望他。我们今天读的经文在列王记下第8章第16节到第29节。让我们再用一些时间来读今天的经文，来默想，来领受今天的经文。
大家平安。在今天经文当中，大家怎么样看这样的事情？其实，当我们在看这些经文的时候，你会真的会发现很多东西一直在发生，甚至会影响到其他的人。所以在这里面，我们看到这两个国家已经分开了，但是却因着约沙法跟亚哈他们两家的联姻，他们的孩子成为了夫妻，所以把北国以色列的东西带到南国去，所以也造成了很多的影响。所以像是我们在看的一杯水里面，它不用太多，滴2滴墨水，整个就开始变黑了。所以一杯墨水，你要倒了非常多杯的清水，它才会慢慢的淡掉。但是一杯清水，你只要倒下一些些的墨水，整个就黑了。所以在这当中，让我们看到我们的生命，你要怎么走，你怎么选择。很多时候我们都会觉得，我要想好的，我想好的。就像保罗一样，他说我们所知道的善却不去行，我们知道不该做的恶却偏偏去做。所以很多时候我们生命就是如此，我们知道上帝的话语，但是常把它摆在一边。因此在当中，我们看到圣经里面有这样太多的事件，太多的见证在这里面。以利沙在当中所带出来的有很多，但是人的生命却没有悔改。所以许多时候我们都期望有很多的神迹奇事在发生，但是有没有看到再多的神迹奇事，生命不愿意悔改都没有用。所以让我们来看今天的经文的时候，会看见哇，这其实有很多东西在这当中。然而这是不是能够成为我们生命的提醒？这边讲到说，以色列王亚哈的儿子约荷兰在位的第5年，约沙法的儿子约兰做犹大王。所以在约荷兰在位的第5年，约兰换他上来做犹大的王。那时候他32岁，他在耶路撒冷统治了8年，所以他在耶路撒冷也只有8年统治的时间，并不长。而在当中很重要的一个点，这边提到说，他娶了亚哈的女儿做妻子，因此他像亚哈家的人一样。所以在这里面我们看到，这边提到说他娶了亚哈的女儿做妻子。有一些经文注释在讲到说，这里没有提到荷兰的母亲是谁，但是很重要提到他所娶的妻子是谁，是亚哈的女儿。所以这当中在讲到说，其实我们常常看到在列王记、历代志里面，常常都会提到这个王他的母亲是谁。就像我们之前在讲的，在所罗门的家庭当中，他的孩子或者说所罗门，他身上比较被影响的，不尽然是大卫，不尽然是他们的父亲，更重要是他们的母亲。这些王可能有很多的后宫，所以这些孩子不一定能够常常碰得到他的父亲，但是却每天是跟母亲在一起，所以他们生命是跟着母亲在走。虽然父亲所做出来的是很有恩典的，但是他们的生命却都跟着母亲在动。18节这边讲到的，其实很重要的是这个约兰，这个王很重要的，他被影响的是因为他的太太。所以当中我们看到约兰他做犹大王，然而他却娶了亚哈的女儿，所以他说，因此他像亚哈家的人一样，做了以色列诸王所做的上主看为邪恶的事。所以当我们在看以色列国的时候，一直在讲到说他们所做的就像伊罗波安一样，去拜金牛，而且也带领他们的国人去拜金牛，离开了耶路撒冷，离开了耶和华上帝。而亚哈更严重的是，亚哈跟耶洗别，他们把巴力带了进来，把亚斯他录女神带了进来，把这些外邦的神带了进来，
所以圣经里面讲到说，他们做了比以前的人更可恶的事情。他们不止让人们没有去敬拜耶和华上帝，而去拜金牛。更严重的是，把巴力、把亚斯他路带了进来。所以当中我们看到他们做了这样的事情，而在当中，南国犹大常常有机会回来是依靠上帝的。我们看约沙法也是一样，在很多的时候，在提醒的亚哈，在提醒的亚哈谢，你们所做的，你们有没有去问上帝的心意？所以他多次的提醒了北国的这些王，在当中还有没有上帝的先知？我们是不是能够再去听取其他的先知的话？是不是上帝透过他们来告诉我们？所以在当中，我们看到一个敬虔的人，他听到一些东西的时候，他或许灵里面会有一些感受，好像不是这样，是不是有其他的可能？这好像不是上帝的心意，是不是有其他？上帝怎么说？所以在这里面，我们很多时候是不是有我们一些灵的感受？但是有时候我们又不太确定。所以许多时候，我们需要更多的去寻求上帝的帮助。刚才分享的时候，也让我想到，当我们在高中还是大学的时候，曾经在一个团体当中，在分享的时候，也让我感觉，某个人讲的东西怪怪的，但是我们却抓不出哪里怪。他所表达的很有问题，但是我们却不知道他的问题在哪里。所以或许约沙法也是如此。他感受到这当中有一些灵里面的问题，这些人所讲的好像有一些状况，但是他又没有办法去讲出来说应该怎么样。或许在他的位置当中不好讲，因为讲的好像就是要你听我的，而在当中他也有一些灵的感受，觉得这些东西怪怪的，这整个氛围情境怪怪的，所以他会问说有没有其他的先知，还有没有其他先知在当中？或者说我们这时候是不是要该问先知？或许他有上帝的话在当中。所以当一个属灵的人，当一个敬拜上帝的人，我们常常会有一些感受，觉得在当中有一点问题，但是我们或许说不出什么样的状况，我们需要一起来到上帝面前来祷告，来寻求。或许我们直接讲的东西也不尽然是对，但是在那个过程当中，寻求的过程当中，让上帝的话语来帮助我们。所以在这里面，我们看到说，约兰，其实我们看到圣经里面有讲到，有一些人，他们的生命可能因为他们的婚姻所带出来的一些败笔。在亚哈，他娶了耶洗别，所以造成很大的问题。当然也不尽然是因为他娶了耶洗别，有可能他就是有这样的倾向，想要去拜巴力，他过去可能有这样接触，所以也这样去娶了耶洗别，造成了更大的问题。而在当中，我们看到在这里面讲到说，约兰他娶了亚哈的女儿，所以也就这样引入了亚哈这家庭的信仰，所以带进来，他也开始因为爱这个女人，因为这样去接触，所以这边讲到说，他做了以色列诸王所做的，上主看为邪恶的事情，也透过他这样的婚姻，也透过他跟这个太太的这样的接触，带了许多进来，然后也造成影响。这样的过程也就像所罗门一样，他后宫佳丽1000多人，他让他这些太太们各自去拜，也为他们设立了祭坛，到后来他也跟着他们拜。因此在这当中也造成了许多的问题，跟着去拜，拜了之后，整个情境、生命都改变了。
所以在我们当中也是，我相信也很多时候是这样。当你开始踏出一步，走错路了，就开始偏离了。所以要谨慎。当你走错路的时候，要谨慎。其实我们生命里面太多诱惑，我们很容易不经意当中就开始走偏离，走错路。当你有第一步，就会有第二步，就会慢慢的越走越偏。然而在我们生命当中，我们需要的是不断的被唤醒，不断的被带回来。所以这边讲到说，因着他这样的结婚，娶了亚哈的女儿做妻子，后续就开始有很多这样的问题出现。然而上帝的怜悯，这边讲到说，因着上帝的怜悯，上主不愿毁灭犹大。上帝的怜悯临到这当中，不愿毁灭犹大，因为他曾应许他的仆人大卫，要使大卫的后代永远有人作王。所以当中我们看到了就是如此，上帝的怜悯，上帝的恩典。虽然约兰做了这样的事情，但是上帝的恩典临到，上帝要祝福在大卫的身上。虽然后面有许多人得罪上帝，但是这样应许已经跟大卫说了。所以上帝跟大卫跟所罗门讲，也跟后面的许多的王讲，如果你们一直活在敬拜上帝面前，在你们生命里面持续的跟随上帝，完全的仰望上帝，这王位都会给你们，这样祝福会一直与你们同在。但是若你们做了其他的决定，你们去拜其他的神，那就有很多改变了。所以当我们看到在所罗门之后，就真的很大的改变，这个国家分裂了，但是上帝怜悯依然临到。他因着爱大卫，因着大卫所做的，上帝爱他们，也爱他的家族。所以这边说，因为他曾应许他的仆人大卫，要使大卫的后代永远有人作王。所以上帝依然保留了这个。弟兄姐妹，在我们生命里面，是不是也是如此？是不是因着你的父亲、你的祖父，或者是你做了一些事情，能够让这样恩典继续的存留在这个家族当中？但是常常我们看到这些，觉得也用我们来看也很悲哀，因为后续这些孩子们、孙子们，他的后裔一直得罪上帝，但是一直看着大卫，因着大卫的恩，因着大卫，上帝特别怜悯这个家族。但是是不是我们能够让这个信仰、这个恩典直接在孩子身上，不是因着祖先而已，而是因着我们在当中做上帝所喜悦的事情。上帝让这样的恩典持续的在我们家族当中，不管在我们家族的哪一支，都持续的领受这样的恩典。许多时候我们都不看好未来会怎么样，有许多人说我们能够留下来的钱财并不多，或许很多人也说我们并不需要留下什么样的钱财，但是最重要的，有些人说要留下那些智慧的财产，让孩子被栽培起来。当然在教会有很多人说要把这个信仰留给孩子们，但当我们这样说的时候，是不是我们能够陪伴孩子在信仰成长过程当中，陪伴着我们孩子，让我们孩子持续在这样的生命的带领当中，并不是因为父母而已，是因着父母在当中，孩子跟着你在这当中去享受这样的上帝的恩典、上帝的祝福，不是因着你而已，而是因着你的缘故，孩子也在当中一起领受。
所以当我们在看撒母耳记跟列王记的时候，会看到这个国家从扫罗王开始有王，然后在大卫当中一直征战，这个国家越来越大。到所罗门的时候，可以说是大卫打下来的江山，所以是一片很大的江山。但是因着他们这样离开上帝，这个国家分裂了。这分裂之后，我们也看到犹大好像一直越来越小，越来越小。在这个国家当中，原本有很多附属国，但这些国也开始脱离，因为他们知道以色列变弱了，他们变成两国，然后他们内部有很多问题，接下来的王也没有很强，所以慢慢的脱离。如果用整个国度来看，或许亚哈那时候或许也算是某一个强盛。然而在当中，我们看到慢慢的变小，能力慢慢的变小，那些附属国也就开始离开。所以这边也提到说，以东背叛了犹大，成为独立的国家，他们要去独立了。所以在这当中，我们看到也就是如此，人家看到你兴盛的时候怕你，甚至想要主动去依附过去，但是你没有那个能力的时候，就开始退下来，开始出走，开始要独立。所以当中让我们看到他们怎么削弱这些能力的，是因为他们开始去拜别的神，开始离开了耶和华上帝，开始脱离了。所以当我们在看这些经文的时候，看到一个很重要的关键，也就是耶和华上帝在对大卫，在对所罗门，在对这些王所说的。如果我们回到上帝面前来敬拜他，若我们这样做的话，上帝的恩典会一直存在。所以当以东他们要离开的时候，约兰率领所有的战车到撒意去，以东人在那里包围他们，约兰和他的战车指挥官突围逃跑。所以当他们要去攻打的时候，他们反被包围，他们突围，然后也就各自鸟兽散了。所以在这样战争之后，以东独立了，脱离了。同一个时期，利拿城也背叛了。所以当中他们也发现，犹大这国家的战力越来越弱，他们的能力越来越弱。在这样一次一次之后，这些国家就一个一个脱离了。所以在这样的过程当中，也是看到上帝的恩典也慢慢的离开了他们。所以在这里面，我们看到其实上帝很愿意恩待我们。其实很多时候我们看到很多人都是一样，其实基督信仰并不像其他国信仰一样，很多信仰是你脱离的时候，那个神就要搅扰你，那个神就要去惩罚你，就要怎么样。而在当中，我们看到当我们跟随的时候，上帝很大的祝福。但是当我们脱离的时候，那祝福很自然的就脱落，因为我们远离了，因为我们看不到上帝的面，我们没有办法去经历上帝的同在。所以这当中我们看到这许多事情，上帝是要换回我们继续的跟随他，领受这样恩典。上帝要将这样丰盛继续的给我们，不是要把我们绑住。最近也听到有一些人在说，他们在修道的时候怎么样，而当他们要离开的时候，或许被他们那些师父来下蛊等等的，让他们生命过得很惨，甚至他们的婚姻出状况。我们看到在我们当中，很多人是这样的恩典慢慢的不见了，因为他们没有回到上帝面前。所以不是上帝要惩罚你，而是在当中我们远离了，我们让这些祝福离开我们，
让那些恩典不再与我们同在。就像大卫的这些后裔一样，当他们不再敬畏上帝，不再敬拜上帝，也在当中看到这样的恩典，就像这些附属国一样，一个一个的离开。而在当中也看见上帝似乎好像不再帮助他们，但是也不尽然上帝就不帮助。我们看亚哈王，上帝依然帮助他，给他很多次机会能够回转归向上帝。所以当中我们看到这约兰王他的事迹就记载在当中，他死后也葬在大卫城的王室的坟墓里，他的儿子亚哈谢继承他做王。而这当中也记载了亚哈谢做王，他做王的时候22岁，他在耶路撒冷只统治了1年。而在当中他所做的也是受了他的母亲的影响，就如同他父亲一样，他父亲受了他太太影响，而这个亚哈谢也受了他妈妈的影响。这个亚他利亚也就是亚哈的女儿。所以这边讲到说，亚哈谢因为婚姻的关系成了亚哈王的前妻，他像亚哈家的人一样做了上主看为邪恶的事，都一样。所以在约兰王在亚哈谢王身上也都因着他的这女亚他利亚，也就是亚哈王的女儿亚哈王的影响，所以让他们像亚哈的家人一样做了上主看为邪恶的事。他们离开了上帝去拜其他的神，有可能这时候也把巴力带进了犹大国。所以因为有这样的亲戚关系，亚哈谢王跟以色列的约荷兰王联合起来去攻打叙利亚王哈薛。在这样交战当中，北国的约荷兰王受伤，回到耶斯列养伤，亚哈谢也去看他。所以这约荷兰可以说是亚哈谢王的舅舅。或者是他们的兄弟。所以在这里面我们看到，当一个人犯罪，不只影响你自己而已，影响你的家族，影响你的国家，甚至另外一个国家，甚至你的远房亲戚。所以这当中我们看到这样的影响很大。我们常说近朱者赤，近墨者黑。当你沾染了一点，可能整片都染红，都染黑了。所以各位弟兄姐妹，让我们在当中去看见我们的生命该怎么走，你要怎么去抉择。而在当中，当我们在读这样经文的时候，也常看见从小的教育很重要，你选择另外一半也很重要。虽然我们现在并不谈说结婚是什么信与不信不可同父一轭，但是我们从列王纪当中也可以看到，不敬虔的另外一半有可能让你跌倒，让你得罪上帝，让你远离上帝。但有可能你在你的生命当中带领你的另外一半来到上帝面前，成为敬虔的后代。所以在当中可以看到这样的婚姻的影响很大。以前我们会说，有时候我们在婚姻当中会看到嫁女儿的要随夫家，但是我们也看到娶媳妇的看娘家。这也是在当中我们看到我们弟兄姐妹的信仰没有建造起来，在这婚姻关系当中都一直看着另外一边，要顺着他们。所以不管在当中是女儿出嫁要看夫家，还是儿子结婚却也是看娘家，有没有可能在当中，在这样婚姻的过程当中，我们也让我们生命里面有很美好的见证，
去影响你的另外一半，让他去看见上帝的作为、上帝的祝福、上帝的恩典，让他去经历这一些，也能够反过来，不是看对方，而是让对方能够也跟你一起领受这样的祝福。我们看到这样的亚哈，他的影响真的很大，影响了北方的以色列国，也影响了南方的犹大国，甚至可能影响了周遭的国家。让我们有点时间回到经文，来默想今天的经文，来思想今天上帝要对你说的话。亲爱的主，我们感谢你，感谢你的恩典陪伴着我们，让我们在生命当中有你的同在，也让我们在当中去经历到你的话语，让我们在当中领受主你的祝福。或许在我们生命里面有许多的问题，有许多的诱惑，有许多状况临到我们，但也让我们在当中谦卑的降服在主你面前，让你来带领我们，让我们不再是看见自己，而是愿意看见上帝你的作为，你的恩典，不再是自以为是，而是愿意仰望在主你面前。让我们从小就在你的家里，让我们从孩子小的时候就让他仰望着主你的恩典，让我们愿意带领孩子来到你面前，但也让我们先来到你面前，
跟随你，让我们一生不偏离，也让我们孩子领受这样的恩典。亲爱的主，当我们来到你面前，愿主你祝福在我们当中，让我们领受主你的看顾与陪伴。主，当我们看到列王记里面的这些记载的时候，看到这样的前车之鉴，也让我们生命有所警惕。亲爱的主，让我们更深的去经历你的同在，更深的愿意将自己仰望在主你手中。亲爱的主，我们要将自己摆上，恳求你的恩典临到我们当中。所以我们要将今天的聚会恭敬的交托在主你手中，将我们每位弟兄姐妹仰望在主你面前，让我们所有参与的人在当中都能够领受你的恩典。感谢主，我们将今天的领受陈列在主你面前，愿你悦纳，也成为我们生命的粮食。感谢赞美主，我们将祷告祈求都奉靠主耶稣的名，阿们。愿我们每天都有一段时间来到主的面前，来领受上帝的恩典，给上帝空间，给上帝时间，也让上帝祝福在我们当中，将我们分别为圣，成为他所喜悦的孩子。感谢主，愿上帝祝福你。